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探悟视频。有人说，许多年轻人在学习音乐时学会了爱。音乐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说都有不同的理解，但可以肯定的是，它一直伴随着我们的成长，它的传播媒介也在成长中不断的变化。市场上不乏各类传播音乐的产品，不过如果你需要一款无线蓝牙音箱，而且不仅仅只是要求听个响，那么 BOSE 这个品牌必然是不可忽略的。在民用音频领域， BOSE 绝对能称得上是专业品牌。通过多年在技术上的深耕与创新，加上一直稳健的形象，这个品牌拥有大量的追随者。今天视频体验的是来自 BOSE SoundLink 系列全新推出的 Revo、Revo Plus 以及 Micro 三款产品。SoundLink 系列上一代产品的推出已经是几年前的事情了，新一代的 Revo 第一眼看上去最大的变化就是外观，这个变化也是最具争议的。这是 BOSE 在蓝牙音箱上首次使用圆锥造型，由此它获得了保温杯、饭盒之类的外号。当然每个人的审美都有很大的不同，我们单从它的材质上来讲，可以说确实做工精细，用料十足。 Revo 有黑色和银色两种颜色，从实物上看，感觉银色的颜值更高一些。上下都是类肤的橡胶材质包裹，触感非常细腻。主机机身是带磨砂的金属材料，提升了整体外观的品质感。机身下半部分是一圈镂空的发声孔。Revo Plus 相对于 Revo， 除了体型大了1号之外，在机身顶部多了一个圆环体手，在使用便携上反倒比更小的 Revo 更方便了，室内户外都能够兼顾到。另外两款都支持 IPX4 级别防水，这样的设计为我们的使用场景上提供了更多的可能性。外观造型总体来说简洁大方，家居风浓厚，造型百搭。SoundLink Micro 作为 BOSE 史上体积最小的音箱，也是 BOSE 第一款全硅胶覆盖的扬声器，整个机身的手感都非常顺滑，并且具备了 IPX7 防水级别，十足的户外运动范儿。它背后的内扣式固定带虽然可以轻松地固定在背包肩带上，但总隐隐地给人一种不安全感。Revo 系列的按键分布在顶部，分别是电源、蓝牙、输入切换、音量加减以及一个多功能按键。这个多功能按键短按可以控制音乐的播放、暂停、上下曲，长按能够启动手机的 Siri、Google 等语音助手。Micro 的按键基本上与 Revo 一致，但缺少了一个输入切换键，因为 Micro 除了蓝牙连接播放外，没有其他的方式可选。而 Revo 不仅能够无线播放，还支持 3.5 接口的音频输入，以及通过 USB 连接电脑播放，这使得 Revo 系列几乎能够适用市面上所有的设备，也很符合这个价格的产品定位。另外 Revo 底部除了充电底座触点，我们还发现这里有一个1/4螺口，可以配合多种支架使用。设计者应该是希望 Revo 更多的是放置使用。下面来说说它的音质表现，建议戴上耳机观看，可以更好的感受各个产品的区别。如果你之前曾体验过 BOSE 的产品，相信给你留下最大的印象会是它的低频表现。上一代产品 SoundLink Mini 在这点上表现就令人吃惊，不敢相信它小小的身材却蕴藏着巨大的能量。这次 Revo 系列同样是表现不俗。最大的更新是360度全指向声音播放，意味着你不必去寻找所谓的中心位。初次试听给人的第一感受是低频非常强悍，声音的推力非常足，在低频部分强悍的同时也不显得闷，整个低音质感方面非常悦耳。Money is not evil by itself. It's just paper with perceived value to obtain other things we value in other ways. If not money, what is evil, you may ask? Evil is the unquenchable, obsessive, and moral-bending desire for more. Evil is a bottomless, soulless, and obsessive-compulsive pursuit. Make more time.
like the legend of the phoenix. All ends with beginnings. What keeps the planet spinning? The force from the beginning. Love. We've come too far to give up who we are. So let's raise the bar and our cause to the Words like violence break the silence, come crashing in to my little world. Painful to me, pierce right through me. Can't you understand? Oh, my little one. All I ever wanted, all I ever needed is here in my arms. Words are fiery, and vows are spoken to be broken. Feelings are intense, words are trivial. Pleasures remain, so does the pain. Words are meaningless and forgettable. All I ever wanted, all I ever needed is here in my arms. Words are very unnecessary. 至于下探的深浅这种玄学，我们就不去过分研究了。不过可以肯定的是，在同价位的变形音箱中，绝对是中上水平。中频和高频部分可以明显感受到中频更加突出一些，整体表现虽然谈不上十分惊艳，但也有很高的素质，人声听起来会更加的通透，且具有立体层次感。通俗来讲，就是更清楚了。Micro 虽然是一款超小的蓝牙音箱，低频却同样很凶猛。由于体积的限制，在总体的声量上并没有 Revo 出色，但如果你在户外使用，可以毫不夸张地用炸街来形容它，依然是同体积产品中的佼佼者。如果你还是觉得不够过瘾，又正好拥有2台 Revo， 那么你可以解锁一个新的世界，那便是派对模式。打开 BOSS 的官方 APP， 开启派对模式。它的工作方法是手机先配对其中一台 Revo， 然后与手机配对的这台会去配对另一个 Revo。这时2台设备会同时播放，带来更加震撼的体验。基本上可以轻松填满一个100平米左右的空间，加上360度的环绕音效，简直就是派对上的热场神器。同时也可以开启立体声模式，让2个音箱分别负责左右声道，也是一个很有趣的玩法。通过比较可以看出 Revo Plus 还是几款产品中最优秀的，主要突出的是推力更足，同时也是价格最高的，官方售价2598元。而 Revo 的官方售价是1898元 ，Micro 售价999元。我们根据不同的使用环境，可以简单的分析一下。首先 ，Micro 是3款中性价比最高的，超小的体积可以随身携带，音质上仅略次于 Revo 的低频表现，同时有着更高的防水等级。如果你经常进行户外活动，那么天生运动范儿的 Micro 是不二之选。Revo 和 Revo Plus 在定位上更多的是偏向室内使用，或者说是放置使用。最大的特点应该是360度环绕声和更强的低频表现，并且售价也要高出不少。至于造型设计，如果说它像是一个保温杯，那它也是一个有颜值的保温杯，不论是放在任何环境里，都不会给周围的环境颜值拖后腿，所以很适合家居以及工作室使用。偶尔带出去野餐或者室外聚会放一些音乐，也是烘托氛围的利器。不论你更需要哪一款，都可以先来探物租赁体验一下。毕竟音箱的测评本身就是一大玄学，相信没有人比你亲自体验更有说服力的了。每个人对于心中的音箱要求都是不同的，认为花10万听个响的人也大有人在。不过对于喜欢音乐的人来说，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哪里有音乐，哪里就充满了人情味儿。我们是探物，一个星际科技数码租赁平台，可以通过应用商店、支付宝搜索探物来找到我们。喜欢我们的视频也可以点击关注哦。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